目前它的中心就在马祖，所以马祖的风也大，雨也大，而且是正在它通过马祖这段时间，离台湾来讲，已经慢慢脱离了台湾的陆地，现在在这个小时已经到了这边了，已经离开马祖一点点。它走得很快，还是30公里的速度往外走。现在是一个中度台风，进去以后，它的势力更弱，当然对我们的影响就会更少。大家都说这次这个台风为什么台北没有什么太多的风，它的雨下的好像也不密集。实际上，这个台风是一个很不一样的台风。过去的台风，它在外围，就是台风还没有来之前，比如说它在这个地方的时候，我们通常有一个标准的程序，台风到了这条线的时候，就台北就开始下雨，就一直下到台风通过以后还在下。但是这个台风它的所有的包装都在它的中心之内，所以还没有到台湾之前，让台湾的天气变得是晴空万里，也就是说，它的结构通通在台风中心这里，所以外围一点环境都没有。所以它到了这里还没有下雨，到了我们这个很近的地方才开始下雨。但是这时候它离我们台湾有一段距离，它的中心的风到不了台湾，外面的风又不是很大。最大的阵风7级风是到了台湾，台湾可以吹到7级风，但是7级风的状况又受到北部有一个大屯山的阻挡，因为它来的是北风，北风经过大屯山的阻挡，就分成2条，风切变成这样子一条，变成这样子一条出去，然后一条从这边出来，所以2条风的结果会让台湾地区的风显然的是减少了一些。不过我们也可以看得出来，它在鼻头角出现14级的阵风，也就正好在这个地方出现14级的阵风，在彭佳屿出现16级的阵风，可见的这个台风含在中心的风力仍然是相对的蛮强的，所以台北在昨天晚上的雨很大很集中，短短的一个晚上到今天大概下了400毫米的雨量。现在的雨势已经开始减弱，因为我们的风已经从原来的西北风变成西南风，所以西南风又不是带到西南气流上来，所以带来的雨势跟到就减弱很多。我们就看一看这个台风所带来的雨，这是今天早上到现在的雨，加上昨天的雨，它一共的雨量会有400毫米。我们看看这小时的雨量，显著的减弱很多。上一个小时在台北还是蓝色的区域，到现在这个小时，整个这个区域只有这点雨比较大点，这边的雨已经完全都小了下来。可见的这个台风逐渐会离开台湾，慢慢会让台湾解除这个台风的警报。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台风它未来的发展的状况，很清楚看到它仍然是以中心为主，它并没有说是扩大到外面去，所以它过了以后，我们这个地区就变成没有太多的雨来发生，因为它带上来的所谓西南气流的雨都是从这边过来的，这边过来到不了台湾，直接就进到内陆去了。所以我们台湾的天气未来几天还是相当不错的，最多午后有点阵雨。以上气象，谢谢您的收看。